大 mini K 就是现在大陆很红的那一点，就是个人 KTV。我们两个现在要挑战，可以去唱一首，10块钱。Let's go 了吗？够，开门。不知道外面的人听不听到我们的声音？先来下面好了。就是高品质录音，随心挑的。你要唱一首，唱什么都可以，它是没有写价钱。就是你如果唱一首是十块，15分钟是30块，30分钟50这样子下来。所以里面就是这样的一个设备，两张椅子，然后两只麦克风，两个耳机。然后你如果不戴耳机的话，其实听不太清楚音乐跟你自己的声音，所以你一定要戴耳机唱。可是你戴耳机唱，音乐很大声，你的声音会超级明显，所以你可以知道自己唱的声音到底是怎么样，但是你是完全听不到外界的声音。好，我们现在呢先投钱，投钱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它有计时哦，你直接没选完，它就不能唱了，所以我们就新歌新歌好了，新歌在哪？不要，不会唱，我不唱这首歌好吧？不要，我不会唱，谁敢唱？不要，我就回去。其实我不太会唱这首歌，我不会唱，我其实我也不会唱这首歌。哪一年哪里好？我好厉害哦！一个人看海，叫我不会读哎。懵懂的期待，还不晓得何为爱。月光洒落大海，是这样唱吧？然后嘞，好难哦！可以再，我再给你20块，你说我们再投20块，然后我们再唱15分钟，可以给我，因为我发现蛮好玩的，这样也很好玩哦。推荐你们快点来，台湾现在好像有，对不对？我记得台湾现在应该好像有，而且我们看，现在你唱完，你可以用你的微信扫他的我们的录音作品。那我们现在先扫一下。现在呢，就是刚唱一首，然后我们很可惜，因为没有先加好友，所以没办法就是拿到我们自己作品，所以我们现在要再就是投20块，然后唱15分钟。但其实这样的话差不多，因为你唱一首歌就是5分钟，对。他就直接先唱了。天干物燥，小心破损。人生漫长，我劝你好生走路。天干物燥，小心破损。人生漫长，我劝你好生走路。我这样子很像光头。最近头发绑太紧了，然后发线倒退的感觉呢。下一首歌，来，你帮我拿下。好，那我们就来试试看。试试看 Despacito， 这西班牙语。跟你讲，我们还有舞蹈呢。Oh no， 我讲真。Si sabes que me ando de tengo cuidado contigo。跟你们讲，你如果唱这样不喜欢，你们可以随时切歌换下一首。如果你是满15分钟的那一种的话。切歌，你快选你好歌。切歌在哪里切？就是好了，大家感受到我们刚刚这样够嗨了吧？可是因为时间的关系，你们一定会吵架，因为你们一定想要唱什么唱什么唱什么，然后就吵起来。可是我真的觉得这个很不错，也很好玩。而且虽然说啊，你的背面是别人会看得到你，但是你就不用管人家，你就玩你自己的啊。推荐大家可以来试试看，因为真的很好玩。对，等一下，跳舞也没关系，不用管别人，这就是一个你的世界，你自己主宰好吗？我们刚刚还发现我们还有10块钱在里面，他就是不找钱，你只要把它唱完。所以我们现在还要再唱一首歌，这次我们会认真的选。好，先讲好吗？什么歌？台中文的好了，不要饶舌，不要什么，就是我们以前古时候的回忆。好啊，什么 SHE 那一种？哦，那种我没有那种回忆啊。你太蔡依林，蔡依林什么？蔡依林的整一支烟比一支烟那个你会不会？好，快一点，开始哦。我们唱 re， 好，那。Shine bright like diamonds, shine bright like diamonds.
们的个人 KTV 体验就到这里结束了 OK。 不过这真的蛮好玩的，希望大家如果有机会的话，好，麦克风没声音，我自己讲来，如果有机会的话你们可以自己试试看，就是这样子啦。我们现在唱完了，好啦，我们现在体验结束了，我们要再去别的地方逛逛咯，拜拜，希望大家有机会都可以去试试看啦。You say my name. You think you broke my heart, oh girl, for goodness sake. You know I cry, oh my, oh my. I don't wanna hold back. Maybe you should know that my mama don't like you. She's like everyone, and I never liked to admit what was wrong. Caught up in my job, didn't see what's going on, but now I know. I'm better sleeping on my own, 'cause if you like the way you look that much, oh baby, you should go and love yourself. And if you think that I'm still holding on to something, you should go and love yourself.